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要学编织。这堂课呢，我们来学习一款烟花针的织法。那么这个花样呢，所需要的起针数是11的倍数加2针。我示范呢起了13针。起完针之后的第一行，我们先织2针反针，之后我们就是11针一组，一个循环啊。这11针的织法呢，先织左上2并1，左2并1直接穿2针，织并针。接着呢，我们要织5次，加针，然后1针正针。第一次先加针，把线绕上来就可以了，然后呢1针正针。这第一次加针，1针正针。第二次加针正针，第三次加针正针，第四次加针正针，第5次。然后呢，我们还要加针，把线绕上来。接着我们织右上2针并1针，右2并1，先正挑第1针，再正挑第2针。左棒针呢，辅助性的穿一下这2针，然后呢，将它们2并1。这个呢就是右上2并1。接着再织2针反针，重复这一段的织法啊，从左上2并1到最后2反，重复这一段的织法，循环去织。第二行先织2针正针，接着呢我们织13针反针，加了这一针呢我们也是这样穿入织反针，我就不织完了。循环部分就是13针反针，然后呢2针正针，13反2正，循环去织，织完第2行。第3行我们先织2针反针，接着呢开始重复的部分，把线绕下去，先织左上2针并1针，然后呢我们织9针正针，7、8，第9针。接着我们织右上2针并1针，这个正挑第1针，再正挑第2针，左针穿一下，然后呢2并1，再织2针反针，循环从左2并1到最后2反这一段啊，反复去织。这就是第3行的织法。第4行先织2针正针，接着呢我们循环11针反针，2针正针，反复去织啊，11反2正，我就不织了。大家呢把第4行织完。第5行先织2针反针，接着我们重复去织的部分一样，把线绕下去，先织左2并1，然后呢我们织7针正针，接着呢是右2并1，再织2针反针，第6行先织2针正针，接着呢重复9反2正去织，
9针反针，2针正针，重复9反2正啊，第6行。后面呢，我们就始终重复第1行到第6行，循环去织啊，织出来呢就会是有一个烟花针的效果，很好看的。好了，那今天课程呢到此结束了，谢谢收看，再见。